反而我会用这个角度是从心理的层面来看，是否他跟家人缺乏沟通，同侪是不是有跟他没有办法好好的沟通，他的人际或是他当时候的心情跟状况压力太大，他需要有一个出口，变成我觉得很多东西他成瘾是有原因的，而是我觉得家人在这时候是多一点的关心 know why， 去知道为什么，然后去解决这个习惯的东西，我觉得反而是比较重要，我会从这个观点来看这件事。